今天带你来观摩一下全自动中空玻璃生产线是怎么作业的。别眨眼，玻璃原片经过清洗机的清洗、烘干，进行下一个流程，将经过自动分子筛灌装机处理后的一体折弯铝条，将玻璃合片就进入自动合片机。自动合片机可以设置参数，每16秒就可以完成一个中空玻璃的生产，这个打胶非常的流畅，最后玻璃自动化生产就完美完成。这样的全自动化中空玻璃生产线，就问你效率高不高？